我从来都不相信什么有一句话叫什么我又爱你，我又不能和你在一起，我给不了你未来。就很多男的呢会跟原配说这个话，这种话真的是呸，狗屁不是。说了1000到了1万，深情了1000，深情了1万，最终的结果是什么？还不是抛弃妻子，抛弃了最爱他的妻子吗？是不是啊？所以所有的什么认为分手是对你好，我们分开之后咱们都好，这里面全都是什么？对自己好。我们不要被男人的这种花言巧语给骗了。他说什么啊？不行，我就跟你起诉离。为什么打雷不下雨？因为他知道对你有用。那为什么我刚刚讲的独立？所谓的独立就是不被他的话，不被他的行为，不被他的动作，任何事情所影响。我听从我自己的内心，我知道你现在是背叛我了，伤害我了，我痛了，我难受了，我去做我爱做的事情。就是我不被你影响，而不是那种我天天盯着这个男的，比如说他今天跟这个人在一起被同事看到了，然后跟我讲了，我心里很崩溃，就跟他吵闹一下。明天我发现呢，他好好的呢，没事儿呢，提这个水果，我爱吃的水果回家了，我就觉得他是不是要回来了，很开心。甚至那天晚上你们2个人还是吧打了一下牌，你就觉得我们都已经这个了，那我们应该和好了，我原谅他。那你看你的整个的思绪行为都是谁决定的？都是对方决定的。那你想，如果对方的行为能影响到你的时候，你怎么可能有能量去跟他开战，跟他解决问题呢？你是被他控制的小木偶呀，是不是啊？所以我们的第一步是独立，你的人生一定是由你自己做主的。